少主，三小姐下令饶你一命，往日恩怨难辨黑白。自今日起，天下无刀城和江南霹雳门两京互不相欠，也再无瓜葛。 有劳了，三小姐。列乡请罪，三小姐，这大嫂，不必如此。城主有二十几房妾室，我是地位最低的，三小姐不必如此唤我。但是我亏欠的最多的，是你们母子。他尚未出生，就没了父亲。 恐怕这就是报应。不，他是无辜的。我从小在海边长大，父兄都死在倭寇的手里，我和娘逃难，才到了洛阳。三小姐，我早知道城主他私通倭寇，可是我却……伤心事放下吧，对孩子不好。 无论他是男是女，他都是下一任的城主。三小姐，这我来帮你。来人！三小姐，派人日夜守护此处，保护湘夫人母子。是。 Thank you.
小姐，还是先处理事务吧，奴婢这就去制配一套新的。我乏了，你出去吧。小姐，下去。是。没想到我的新婚之夜竟然是和你在这度过。要不然我们洞房算了。想得美。为什么有这个呀？早生贵子的兆头，没听说过吗？哦，这样子。新娘子，你穿喜服可真美。你小子就知道欺负我。我知道你不是真心喜欢战风，所以我开心。可是我还是嫁了，还拜了堂。没关系，我不在乎。良辰折剑胜残雪。明恩怨怎用离人纪念，三分冷七分烈，到那天弦断裂。香，今时今日，我若解释，你恨不得撕烂我这张破嘴；我不解释，你更是想砍了我的头。为夫负了你，该杀。只是暗河宫为祸天下，我死也难安。无忌，等我。暗河宫覆灭之日，雷惊鸿必手捧钢刀，跪于无刀城城门外，任你千刀万剐。惊鸿，眼看细雪没入无情的岁月，却等来你一句无望的流言。旧梦幻转，为何如昙花一现？良辰折剑胜残雪。走水路只要三日就可以回江南了。你真不去找他了？你在他最伤心的时候离开，日积月累本能解开的结，最后也成了死扣。可我们只杀了暗夜罗一个马前卒，最危险的还在后头。现在最重要的是马上赶回霹雳门，重整旧部。好吧。等到时机成熟，会有人来找你，到时你就将这个令牌拿给他们看，然后各派游说，让他们助你围剿暗河宫。你为什么不交给几位堂主啊？烈火山庄的几位堂主一直都在受到暗夜罗的监视，不宜暗中行事，而你是局外人，你是最适合的。好。少主，你们来了。三妹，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恨我？你不是他，他早就死了。他是，是我救助他。为了不让暗夜罗发现他，藏了他十几年，而开品化楼也只是为了掩人耳目，实则是为他找一个落脚处。你走吧，
你终究是我的妹妹，我不会杀你。娘，娘，你没事吧？娘，雷霆红逃跑了，你该如何向公主复命？公主，待会儿想杀我的话，你别阻拦，找个机会逃走吧。树林里刚才出现的那个女人，她打乱了你的计划，我们完全可以用她来当借口。住口！关于那个女的，一个字都不许提，听到没有？女儿知道了。三公主，公主有请。红的人头呢？殷雪，任殷雪救了他。胡说！去江南多少路程，你找不到机会下手？哥哥，你真以为我不敢杀了你吗？你杀吧，公主饶命！三公主不杀雷惊鸿，是为了一位故人。住口！说，不许说。是安夜明。你胡说！你说是谁？安夜明。公主，不要听他胡说。你可晓得欺骗我的下场？薰衣不敢。娘她派人去捉拿雷惊鸿，在树林里看到一个红衣女子，娘惊慌失措，明明处于上风却慌乱地逃走。薰衣觉得奇怪，便暗中去寻那位女子。说，快说下去。偷听到银雪叫她战夫人。在山庄只有两位战夫人，刀烈香和曾经的暗夜明。平安镇。平安镇，对，就是那儿。明儿初次逃走的时候，就是在平安镇。风儿，随我去接你娘。是。公主，绝斗，绝斗！三公主，滚！不喜欢暗河宫的东西，不行，你也去梳洗一番。秀秀，你不怕这是个圈套吗？圈套？我才不怕是圈套。我只要见了你娘，我便知真伪。你娘还从来未见过你，赶紧去换套干净的衣裳。是。舅舅，这里好像没有人。舅舅，勿要轻信，这可能是个圈套。这世上除了你娘，没人能伤到我。风儿，你做什么？别吓到你娘。
明儿。许嵩，从这里到烈火山庄每一寸土地都给我搜出来，还有去洛阳饮血去过的地方都去搜，若是找不到呢？带人攻上烈火山庄。舅舅不可，连你也拦我。安和公刚在江湖上立足，终于洗脱邪教之名，舅舅如此攻上昔日第一大庄，难免会遭人非议。邪教又如何？我不想舅舅的规划毁于一旦。若不是你娘，早就没有姓烈的这一家，这笔账迟早要算。你对我不满？是。你就不想见你娘？我不想你伤害如歌。你放心，就算我攻下烈火山庄，那丫头也是你的。好了，休要废话，速去。是。重力堂主，速回山庄，紧闭大门，保护好姬师兄。是。一定要注意，不可出任何差错。是，属下告退。庄主，万万保重。好。所以我们要逃。对。而且要逃得逼真点，让他彻底打消念头，相信你就是真的暗夜明。可是如此一来，我到哪里，暗河宫就会到哪里，那我岂不是成灾星了？他想收买人心，我们就让他原形毕露。你以前该不会真的是个骗子吧？满肚子坏说。不瞒未来娘子，真是。又骗我。对，骗你啊。你能不能说句真话啊？等我们成亲那天再说与你听。我先行动了。庄主，万万小心。二位姑娘，可是在找在下？山上温度低，多穿点衣服啊，在下失陪了。舅舅，弟子们晚去了一步，去时人已不见，只剩下昏迷的宫女。王爷，人呢？请跟我来。师妹，玉师兄。今日刚刚得到消息，雷惊鸿手刃了刀无暇，各派掌门已经知道天下无刀城和暗河宫的阴谋了。师兄，快夸我吧。本王佩服。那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做啊？坐下说吧。
这是银雪的品花楼。是。你们把那个栅栏给擦干净了啊！哎，别给它碰碎了啊！啊，还有你那边，一起给它擦干净了。银雪呢？两位公子，我们今天不。银雪呢？公子，公子他不在。他去哪儿了？他带着……带谁？到底带谁走了？舅舅，让我来问吧。公子带走的可是我娘。你是？我是振风。风公子。是。你娘？这位是？这位是我的一位长辈，很是在乎我娘的安危，方才抱歉了。我跟公子都是为了保护你娘亲，却被自己人给伤了，实在抱歉。你娘她走了。去了何处？难道你忘了你父亲的忌日？忌日？傻孩子，你忘了。风儿，走。娘，请庇佑我。帮我。别怕。有我在。这就是你爹娘的衣冠冢。为何只有衣冠冢？列明竟害怕暗夜罗来盗坟，所以带走了你娘的尸身，只留下衣冠。那他们的尸骨呢？他前半生一直都被困在暗河宫里，相比之下，这才是他最想要的。爹娘，今日我不能归，来日再来你们的坟前行叩拜大礼。詹夫人，请节哀。此一去，不知何时才能回到中原。请公子给我一炷香的时间，让我在坟前舞一剑。时间仓促，来不及了。很快。请吧，詹夫人。明儿，娘。
姐姐，练完功了，累不累？不累。我什么时候可以娶你？你也不是小孩子了，不许再说这种傻话。你答应过我的，难道都忘了吗？不想嫁我，难道还存了别的心思？说什么傻话呀？你暗黑心法练到几重了？第八重。待我再升一重，这天下再无人是我的对手。重振暗黑功就靠你了。姐姐为何不修炼暗黑心法？不喜欢。江湖厮杀，并非我愿。如何舍得？你我二人之间，还有笔账没算清呢。你竟然重练了暗河宫心法，
明儿，放手！我好想你。放手，明儿。这么多年，你都去哪儿了？放手，我是如歌，安一鸣的女儿。是明儿的女儿，是替你娘来惩罚我的吗？去找辆马车。是。哥哥，她是明儿的女儿。女儿？没想到我竟被列明镜那老贼摆了一道。总算找了回来。那战风呢？必是列明镜的亲生子。银雪和战风还在山上身受重伤，带他们回暗河宫。是。过去是你一直伺候如歌。我自幼和小姐一起长大的。那日后还是你伺候她？是。公子，别来无恙啊。你又来杀我。把这两个人给我带回宫去。是是。你动不了的。他们在哪？他们自有他们该去的地方。刺杀你是我的主意，和他们无关。放了他们，你想怎么样都可以。怎么样都可以？是。你以为你是谁？你只是长着和他一样的面孔，就可以和我讨价还价了吗？你错了。我不但和他有着同样的面孔，还流着和他同样的血。如果你伤害到他，我就让你心爱的女人从这个世界上彻底消失，一条血脉都留不下。你连手指都动不了，
何谈死？死的方法有很多种，比如说我会饿死。你还真像你娘啊，她当初也这么威胁我。我可以等你死后，把你的身体做成一个标本，放在一个盛满鲜花的水晶棺里，可以每时每刻的欣赏，还不用交换什么条件，岂非十全十美？是十全十美。那你大可不必等我死后，你现在就可以动手。如果你不想让我死，那你就答应我的条件。你好像非常在意他们的死活。是。你难道就没有疑问吗？为什么我事先知道你们的计划？我知道你要从背后偷袭我，我也知道战风要背叛我，我还知道银雪只剩七成功力，无法与我抗衡。你们的突袭在我面前成了一场拙劣的游戏，你就不好奇吗？我怎么知道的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有人出卖了你们。不可能。哎，可怜的孩子，你一心一意信任的人出卖了你，你却还想要救他们，你究竟是可怜呢，还是可笑？可怜的人是你吧，因为你从来没有相信过任何一个人，所以你才会孤单，反而还想要渴望得到一个得不到的东西。这世上本来就没有值得信赖的人，人都是自私和残忍的，为了自己的幸福，再亲近的人都可以下手去伤害。你就不想知道是谁出卖了？不想知道，因为不可能有这样的人。你一点都不好奇，是哪个你在武林中的朋友，哪个堂主，或是哪个师兄？没有这样的人。你已经开始动摇了，你开始怀疑了。好好想想，叛徒会是谁？布阵。是。布阵。你以为我暗河宫是如何在你们名门正派的围剿下存活的？迷阵一起，迷雾十里，私闯进来，一个都活不了。这是本宫失散多年的亲人，暗夜如歌。以后你们都要尊称她为大小姐。是。庄主命我紧闭山庄大门，做好防卫部署，还有保护好姬少爷。王爷，暗夜诀求见。让他进来。是。王爷，玄黄黄聪，
你们退下。王爷，退下。是。把门带上。不知公主这次又要用什么方法试探我？王爷不带一兵一卒随我入暗河宫，理由？烈如歌刺杀失败，被绑进了暗河宫。怎成诗？